如果憋不住你就笑。白素贞，你竟然敢和人类相恋，受死吧！求求你放过我们吧，我们是真心相爱的。不行，人和妖是不能在一起的，现在我就要把你收进我的紫金盆。那个字明明念不好吗？你看字帝里写的清清楚楚的啊，我还以为念紫金杯，我还以为念紫金体，好惭愧啊。娘子不愧是修行千年的蛇妖，这是好渊博，没想到我竟然念错了几十年，没文化真的好可怕。这不是重点，让你见识见识我的厉害。娘子，娘子你怎么了？娘子，恭喜你，我这是男孩啊。我的天哪，太好了，娘子，我喜当天了。官人讨厌，竟然弄错程序了。刚才只是个意外。白素贞，我叫你名字，你敢答应吗？不敢。啊，竟然不按常理出牌，这让我怎么想要啊？白素贞，我叫你名字，你不答应，是不是有点太没有礼貌了？好吧，但是我的全名。